大家好，我是小薇，欢迎来到本频道。尽管还处于 beta 版本， ChatGPT 已经向人们展示了强大的实力。尽管 ChatGPT 完全免费，却没有向中国地区开放。因此，对于中国的用户来讲，则需用其他国家的手机号码完成验证。此外， ChatGPT 已经推出了收费计划，免费账号也会全面受限。其实，除了 ChatGPT 外，还有很多人工智能聊天工具，其中以 GPT-3 Playground 功能最为全面，并拥有多种语言模型。GPT-3 Playground 不但可以完全替代 ChatGPT 的所有功能，还可以免费使用。最重要的是， GPT-3 Playground 不会出现系统拥堵的情况，注册流程也很简单，无需短信验证。在今天的节目里，我就为大家演示一下这个强大的工具。首先， GPT-3 Playground 是一个基于 OpenAI 第三代语言模型的在线工具，主要用于展示和试验 GPT-3 的功能和性能。GPT-3 Playground 和 ChatGPT 的区别主要有以下几点。一、GPT-3 Playground 是一个用于试验和展示 GPT-3 模型功能的在线工具。ChatGPT 则是一个通过文本对话形式回答问题的 AI 模型。二、Playground 可调用多种语言模型， ChatGPT 则是一个更小的语言模型，仅用于回答问题。三、Playground 可以生成文本、代码、图像，而 ChatGPT 仅能回答问题和生成文本。四、Playground 注册简单，只需使用 Google 账号即可直接登录。现在，我就为大家演示一下 GPT-3 Playground 的注册和使用方法。第一步，我们需要注册一个账号。进入 Google， 搜索 GPT-3 Playground 关键字，选择 OpenAI API Key 链接，点击进入。你可以选择使用自己的微软、Google 账号直接登录。进入到操作页面，点击上方导航栏，并选择 Playground。 和 ChatGPT 相比， GPT-3 Playground 的操作界面显得更为专业。左侧是操作指南，中间空白部分可以输入问题，并可以输出答案。右侧设置栏可以调整参数和选择语言模型。我先为大家介绍一下右侧各种参数的设置方法。Model 选项中，你可以选择多种语言模型。Temperature 温度一栏，你可以调整机器人的思考温度。不同的思考温度可以生成不同风格的内容。此外，你还可以调整文本长度，设置停止序列。Playground 提供了4种语言模型，分别是 DaVinci、Curie、Babbage 和 Ada。其中 DaVinci 是默认模型，你也可以在右侧的设置栏中选择切换任意模型。DaVinci 可以理解复杂的问题，并创造富有创意的答案，也是大部分人的首选。Curie 可以快速处理请求，适合翻译和回答问题。Babbage 擅长创建文本，适合生成故事情节。Ada 的响应速度最快，缺点是答案不精确，适合寻找创意。下方的 Top P 参数可以控制响应的随机性，我们一般会选择默认值1。其他参数也可以设置为默认值。如果需要测试和实验，你也可以根据需要进行细微的调整。此外， Playground 还具有一个强大的功能，就是多样化的预设选项。点击上方 Load Preset， 我们就可以看到很多预设的模型。点击导航栏 Examples， 我们就可以找到很多预设，其中包括语法检查、问题回答、语言翻译、代码翻译等模块。例如，我们可以选择语言翻译模块，输入一段文字，系统就会把内容翻译成任意语言。我们还可以选择一个名为 Python to Natural Language 的代码翻译模块。你只需在对话框中输入一段 Python 代码，机器人就会解释这段代码的功能。简单的了解了 Playground 的基本设置后，我就为大家演示 Playground 的操作方法，并和 ChatGPT 进行对比。首先，向机器人提出一个简单的问题。我们可以看出 Playground 和 ChatGPT 的答案基本一致。然后，我们可以测试一下机器人的响应速度。在 Playground 的对话框中输入任意的问题，系统就会很快响应，并给出对应的答案。
打开 ChatGPT， 输入同样的问题，系统的反应速度则显得非常缓慢，经过很长时间的延迟后才输出对应内容。在文字翻译方面， Playground 也能完全胜任。例如这段路透社新闻翻译， Playground 把路透社的英文 Reuters 翻译成了片假名，而 ChatGPT 则直接引用了英文单词。此外， Playground 还有一个有趣的功能，假如你输入一段文字，要求提供一张图像，系统就会给出图像下载链接，而 ChatGPT 却无法提供相关图像的下载地址。总之 GPT-3 Playground 和 ChatGPT 的功能基本类似，并可以选择不同的预设模块、语言模型以及调整各种参数。而 ChatGPT 的操作界面非常简洁，缺点是用户数量太多，服务器不稳定，机器人响应速度缓慢。如果你无法注册一个 ChatGPT 账号，却想体验人工智能聊天机器人， GPT-3 Playground 则是最佳的替代网站。今天的视频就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欢迎大家点赞、订阅、转发本频道。如果你有任何问题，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或者联系小薇。欢迎大家收看本频道的其他节目，再见。